卓不凡和荣天礼一行的下落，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啊？凭他们是我要抓的凶犯，凭我是大沽县衙捕快。大沽县衙呈报的九命血案，刑部早已下令给直隶厅，除了内务府外，任何人不得插手。我已经告诉你了，你为什么就不听呢？哦，干嘛？刑部的文书啊？我怎么会有刑部的文书啊？你怎么会没有？王继宝，又跟我来这套是吧？今儿还真赶巧了，我还真就带着内务府的公函。看仔细了。则各地衙门系全力辅佐，出此函之事为查办案件。这下看明白了吧？看明白了。但是此函上只写了让各地衙门来配合你，根本没有提到大沽客栈9人命案，甚至都没有提到大人办的案子是什么，恕在下难以从命。王地宝，你是不是非要将荣天林赶尽杀绝，又或者将自己这条命断送掉，才肯善罢甘休啊？我不是要将荣天林赶尽杀绝，我只是要缉拿大沽命案的犯案者6人，这6人中包括唐宇在内，有4人已经被我手刃，是因为他们拒不抵抗，现在只剩下于万杰和秦铎。卓不凡作为掌门，难辞其咎，也要一并拿下。我只缉拿这3人，其他人没有涉案，我自然也不会穷追不舍。就你，那于焕杰和秦铎是荣天岭的大师兄和3师兄，早已是江湖上成名的高手，更何况他们身后还有一个剑法绝顶的掌门卓不凡，就你一个人，你能拿下谁？你这股子千里追凶的劲儿我很欣赏，但你这种不顾实力悬殊的以卵击石，着实令人可笑。日前在租界围杀，若不是我出手相救，你早就死在卓不凡的剑下。多谢大人，但我说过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就定要追查下去。你脑子被门夹了吧？你说什么？荣天岭是江湖剑派，是帮会，更何况他们背后还有一只巨大的黑手。你再这么纠缠不清，他们要是掉过头来对付你，该怎么办啊？你不也在追击他们吗？你跟我有什么可比的？我是内务府的人，我上面有人，我有路子，背景硬。除暴安良跟背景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有关系了。我出事有内务府罩着，你出事了谁管你啊？我秉公办，除暴安良，维护公义，无需人来罩我。迂腐！小小衙门，小小捕快，你该做的就是维护秩序，秩序跟公义是两码事。真是不可理喻，一介草民还想着什么除暴安良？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你如果真的要追击卓不凡，就到我手底下来做事。多谢大人，在下已经回答过你，待我将大公命案全部了结之后，才能做其他打算。王地宝，难怪你老大不小了，还是个地保，你根本就是一个杠头。为什么要那么执拗啊？做事情就不能学会变通变通？是非曲直，礼节奉公，又何须变通？而我只是区区的暴兵公事，又怎需去理会所谓的变通之道？我欣赏你，看得起你，你如此不识抬举，你得罪我有什么好处？穆青大人，在下不怕得罪你。是啊，你当然不怕，你怕什么呀？你什么都不怕。不怕得罪阁下，是因为阁下是君子。大人是御前4品带刀侍卫，我只是个不入流的借业捕快。我之性命在你眼中如蝼蚁一般，但是穆青大人却救下了我，如此见得，在穆青大人心中是有公义的。都是宁得罪君子，君子就越来越少；莫得罪小人，小人就越来越多。天行健，地势坤，君子哪有什么好日子过啊？我是荣天岭的，他们没那么大胆子，这也不是荣天岭的暗器，日本人，也不是东瀛的暗器。多谢。
前辈。刚刚那人为什么要杀你？你的伤得赶紧处理一下了。大夫说你3个月不能动，现在才第2天。没事。你伤得太重了，依然无力回天。红莲相依，混如醉；百鸟无言，定自愁。古木奇兄弟，你终于可以如愿以偿，去见你一直思念的妻儿。老板，你知不知道哪里可以再买到票子？啊，姑娘，侬是要到哪里去啊？山西，我刚去过车站了，说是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的票都卖完了。啊，那侬换一趟车，过2天再走好吧啦？我有急事儿。啊，有急事的。哎，不要着急，俺来这个地方啊，有好多搞票子的，说不定手上就有票子。这样，一会儿我去帮你问一下，好吧？多谢。哎，不客气。侬要是在黑洞，侬这手帮子啊是没办法跑到老了。困了早浪向不要黑动不动的，不然的闲话啊，就是下趟医院过来，也救不了侬了。你先早点困觉，吃好点啊，多吃点水果，苹果、香蕉、葡萄侪可以的，海鲜都不要吃啊，酱油也不要吃啊，蔬菜、新鲜蔬菜。庸医。卓不凡和荣天岭一行昨夜已经离开了，他们是一路向西而行。我们派出了手下跟踪他们。他们出了城，进了一片树林子，向西而行。那这么说，他们现在大声点，大声点。那这么说，他们现在应该已经走出上海地界了吧？差不多。我猜呀，他们现在应该到了江苏一带了。好了，已经走了。木青兄啊，你说这王地保能找到卓不凡吧？这个小小捕快能从天津大沽县一直追到上海，6个凶犯被他砍了4个，连我都未必能做到。这种能耐能小事吗？确实令人惊奇呀。这查案追凶啊，虽有技法可循，但终究是有天赋者能为之。这个小地保有他的独到之处，让他先去试一试。我信他能找到卓不凡，追上荣天岭一行。那这样，我派人只跟踪王地保就行了。没错，让他追去吧，我们好好养精蓄锐。
你找到他们的下落了？是，我答应过你，找到线索就会告诉你。你答应的是找到了带我一起去？不是不想答应你，是都有不便。你又不方便了。你不带我，我自己也会去的。既然你不方便，那我们就各人走各路。我不需要你因为可怜我才带的。方便，方便。好，那我去收拾一下，你进来等我吧。我就在这儿等你。林姑娘，那咱们可说好了啊。我带着你去追凶，但路上我找到荣天岭一行的踪迹，去抓人时，你必须得老实听我安排才行。好。我已和王地宝向西前往江苏追踪卓不凡。掌门，再往前走不远有一家客栈。哎，这赶了一天路，终于可以歇歇脚了。我们继续走，不停。可前面还有好远的才能有落脚的地方啊！走，走，累死算了。不凡，我养的虫儿闻到这周围有特殊的陌生气味，应该是附近有跟踪我们的人。停车！大师兄，你先带弟子们休息一下。金铎、王醒，跟我来。哎，走。这。太好了，咱们正缺马呢。那几匹马不能留。师弟，你留着他们的马，不就等于给他们留线索了吗？掌门，这是日本人。一会儿叫大师兄他们过来，我们到刚才路过那个客栈休息。为什么？日本人派人跟踪我们，必然会有传递消息的人。等到了晚上，还没收到消息，他们一定会前来。当看到这些尸体之后，他们就会断定我们朝前走了。他们怎么也想不到，其实我们是回到刚才路过的那个客栈。这样一来，就能彻底甩掉他们的跟踪。这是后天的，是，没有明天的吗？哎呀，
我问了好几个倒票子的，这一张都是费了好大劲才搞到的。你要是要的话就赶紧，要是再过一会儿，恐怕这一张都没得了。啊，这张我先要了。老板，你再想想办法，要是能够找到明天的票，我10倍的钱都愿意出的。穆景兄，这是巡道街衙门孝敬咱们的，来，吃一吃。怎么了，穆青兄？穆青兄，怎么了？太规整。什么太规整了？谭先手上那道伤，我之前以为是不小心划伤的，可是现在想来，太规整。那说明了什么？咱们俩还要再去一趟那个饭店。多大了？15。哎，搞什么搞什么啊 ？Who do you think you are？ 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就敢进我的屋 ？Get out of here！ 是你？你？哎，不是那位兄台吗？怎么进我的屋了？我呀，我是 Lucky 呀。兄台，大哥，大爷，那个千万抓紧了别放手啊！小心，小心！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我也想知道我为什么会在这儿。你说我为什么会在这儿？我怎么就在这儿了呢？可我就在这儿了呀！兄台，大哥，大爷，有什么话你把我拉上去说好不好？啊！哎呀！我不就是找了个乐子吗？又不是不给钱，你至于吗？为什么会在这儿？大爷呀，我又不是本地人，不来饭店我还能睡大街上是怎么着？我是在海外做古玩和首饰生意的，我的商号在南洋。哎，你要看我的护照不？还有我来上海时候的船票，都在我那箱子里头，你自己看看去。你什么时候住进来的？昨天晚上啊。前天晚上你在哪儿？前些天我一直住在霞飞路的饭店里头。你为什么要换到这个饭店里来？今天上午我要去给法租界工董局官员的太太们去看货，这儿离工董局近，我就搬到这儿来了呀。我这一天都在外头忙活着，刚刚忙活完，我刚刚找了个妞回来，大爷您就来了。那你为什么要住到这间屋子里来？大爷，我是来住饭店的，饭店给我哪间我就住哪间呗。我倒是想挑个门牌号带8的，人家说了108、208、308那都住着人呢，我不能跟人家住一块儿去吧？您要是觉得我住的不合适啊，我就换一间。我还换什么？我明天我就走了，我还得去几个小地方看看有没有什么新出土的好东西，我得进点货去我。晦气。那女的确实是他带来的，没什么问题。哎，前天在麦岐路，我看2位舞刀弄剑的，你们该不会是传说中的大内高手吧？哎，宫里的人我也认识，每年我都要去京城1、2趟的，不少京官的大老婆、小老婆、小妾、相好的，都要光顾我的，就连王府里的格格都有不少是我的长期主顾。
以后二位的大老婆、小老婆、小妾相好的，想要买首饰，找我，奇货可居，价格公道，童叟无欺。哎，都不是外人了啊。你们来这到底要查什么呀？我可是听到了一点风声的。哦，你听到什么风声了？我听说呀，这家饭店前2天好像不太平，租界巡捕房派了不少人来，在外面溜溜守了1夜。就这也算风声啊？前夜里这家饭店出了一宗命案啊，死人了！哎呦，那个太晦气了，死哪儿了？就在你这间屋子里。什么？就在你刚刚摔的地方。完了，这还让我怎么做生意啊？这混账饭店把这糟心的房给我住，看我老实，看我好骗，居心叵测，丧尽天良，蛇蝎心肠，口蜜腹剑。不行，我得换个房间。不行，我得换个饭店，这还怎么住人呢？我得找他们经理理论理论去。凭什么呀？啊，死了人的房间给我住，我得找他们要赔偿，赔偿我的运气，赔偿我的 lucky。来，这干什么呀？拿着吧，你住饭店的钱我替你出了。哎，这怎么好意思？你规规矩矩的走，不要多说话，不要找饭店的麻烦就行了。兄台，我这是给你面子，要不然我非得找这个饭店，我大闹一场。陆敬兄找什么呢？你还记不记得前天夜里我们检查谭仙尸体时，他的手指上有一道伤口？记得。我当时并没有在意，觉得是他自己可能不小心划伤的，又或者是跟祸行对峙时弄伤的。可是我后来想起来，觉得是我自己疏忽了。那道伤口太过规整，而且从伤口的角度来看，很像是他自己割伤的。自己割的？如果是你，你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自割手指啊？穆青兄的意思是，谭仙会在这个房间里留下血渍。谭仙没有和同盟会的人碰上面，他很有可能就在这个屋子里留下了线索。如果我是谭仙的话，我会这么做。给谭仙送去字条，让他午夜1点去接电话的，一定是同盟会的人。而电话如期打来，则说明谭仙和同盟会并没有建立起联系。那么，谭仙手里掌握的秘密，同盟会肯定还不知道。字条是放在送餐的盘子里，那个时候女保镖已经跑出去，想要调虎离山。谭仙呢，也正准备逃跑。他这个时候收到了字条，也没有打算留着等到1点钟的电话，因为那个时候外面有我们，有日本人，还有龙天磊。继续待在饭店里只会徒增杀机。他收到字条之后就会明白，同
同盟会知道谭仙住在这个饭店里、这个房间里，甚至宫董局设法保下谭仙，也是同盟会的人努力的结果。所以他写下血字，留下线索。可惜啊，他正要逃跑的时候，荣天岭破秦来了，谭仙死了，留有禁坛密赞线索的信函被烧。那封信肯定很重要，但最重要的还是他留下来的那行血字：平遥乱坟，菩提传人。菩提传人，应该指的就是南少陵的传人吧？当年向朝廷献宝的是南少陵戒律院传人卞杰的徒弟。我要是南少陵的方丈，也不会把宝图只交给一个人。禅院又不是只有一个戒律院，宝图一分为二，戒律院一份，菩提院一份，合情合理。平遥乱坟，菩提传人，活人是不会住在乱坟岗的，只有死人才会。这另一半宝图一定在菩提传人的墓里。现在知道这个秘密的，谭仙死了，同盟会的人还不知道，那个女保镖有可能知道。我起先就怀疑卓不凡知道，如今看来，他们一行向西而去，肯定是去山西平遥。所以啊，这帮人谁去了山西，谁就是知道这个秘密。清朝草头，哟，草头没得了，珊瑚，珊瑚也没得了。哎呀，那来条鱼吧。河豚，没得。刀鲫，也没得。石鱼，还是没得。合着长江三千你都没有呗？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我来这是个小店的，能我这有什么鱼？黄花鱼。这么低档，行，加上吧。油炸小河虾有没有？有的。三黄鸡，有的。再来个呛蛤。这个没有的。上点档次的你家都没有。行，就这样凑合啊，赶紧去做。好。哎，再热乎花雕。好嘞。哎呦呵！哎，是我呀！我 ，lucky 呀，运气好，福星高照。昨天晚上饭店我房间里，你这什么记性啊？我穿上衣服你就不认识了？俗话说，一回生二回熟。来，喝两盅。有意思，真有意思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这一晚上都在找饭店，法租界、日租界、公共租界，我是找了一家又一家。有空房的我看不上，看得上眼的没空房。后来我就想，明天一早啊，我坐火车走，我就想来火车站啊凑合。结果这么一来，碰见你了，真是有缘，真是 lucky 呀。连黄花鱼这么上不了台面的菜都显得好吃了。来一口尝尝。本来这个季节要吃就吃长江三鲜，可这家店太小了，什么都没有。其实吧，我也不是多喜欢吃鱼，这不是明天去山西了，那边肯定没有上海这边会做鱼。你要去山西？汾州府。你要去汾州府？对呀。程昱把这份惊叹密赞的线索留在了自己的墓穴中，这就是程昱墓穴所在的地方。
今天晚上在谭谦房间里的那个叽叽喳喳，林浩瀚啊，对，他会不会是同盟会的接头人呢？他会不会已经看到了墙上的字迹？他当然最可疑。谭鑫在那个屋子里留下了线索，但凡只要住进去的人，说起来都可以。所以我放他走的时候，给了他留有我们专有印记的银票，只要他用了，我就能知道他在哪出现过。是不是抓回来稳妥些？我从墙上取下镜子之前，我仔细地观察了一下镜子的周边，发现镜子和墙之间有一小片蜘蛛网。这网上没什么灰，应该是谭鑫写下血字以后，有蜘蛛爬过接下来的。由此可见，在我之前，没有人打开过镜子。如果林浩瀚看到了那行血字，蜘蛛网就应该已经被扯掉了。再说了，他要是同盟会的人，咱们进屋的时候，他应该忙着在寻找线索，而不是在抱着个姑娘寻欢作乐。所以我就说嘛，咱俩就是有缘分的啊！你看，在饭店能遇到，在餐馆能遇到，就连去个汾州府都能再遇到，有缘。你是明天走？明天一早，你不也是吗？我买的是后天的票。后天？后天走？你现在待在这干嘛呀 ？Lucky。哎，对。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呗。那你说。我们两个换一下票，我有急事要赶快去汾州府。这个，我也有急事儿。你把你明天的票给我，我把后天的票给你。你在上海多待一天就是了。你的车票我可以出双倍的。3等席呀，那都是贩夫走卒、下里巴人待的车厢。你不愿意啊？你要是真着急吧，那还不如跟我走。我可是包了一间包房的。火车还有包房？当然了，还有沙发，还有餐桌，还有床呢。我就一个人，加上你，咱们2个一起上车，那么大一间包厢，咱俩一路从上海，咣叽咣叽咣叽到山西，怎么样？我看这个林浩瀚，也就是个普通商人。要是同盟会的人都像林浩瀚这副德行，就算给他们10个秘藏，他们也变不了天。美女怎么称呼？柳林。你看看，你的名字，我的姓氏啊，咱俩真是太有缘了。哎，柳林姑娘，你去山西干嘛？我爹生日快到了，我想给他买件古玩做寿礼，所以想去平遥看看。巧，简直太巧了！我跟你说啊，我爸就是做古玩生意的。我这次去山西呢，就是想去看一批刚刚出土的古董。你要是想买东西，一定告诉我，我帮你长长眼，保证你买到真东西、好东西、便宜的贵东西。跟丢了。你一共派了多少人去盯着他？7个，都是老手。都是老手，那还能跟丢？这群废物怎么没死在外面？确实死了，4人被杀，尸体被抛至荒野。卓不凡一行人不知所踪了。在哪儿跟丢的？江苏。为什么我们一直都专走小路，不走大路啊？追查卓不凡的有内务府的，还有日本人。换作是你，你会怎么走？既然你想得到，卓不凡肯定也想得到。他知道我们要从小路上追踪他，那他大大方方走大路不就好了？你说的没错，但这不是玩小心眼儿就可以躲过去的。内务府的只要下令把官道所有的驿站关卡进行盘查与监视，
追都不用追，就会发现他们的踪迹。所以卓不凡他们只能走山路、野路和小路。那为什么我们走了这么久，还是没有看到他们？他们应该是很小心，没留下什么痕迹。不过不用担心，即使他们再小心、再谨慎，也是会留下线索的，因为他们是人，只要人走过的地方，就不会了无踪迹。这是生火留下的。他们覆盖这些东西，就是防止人们发现。要不是你说，我根本看不到。你看，这个树枝的切口多么的锋利，一个寻常人怎么会放着大路不走，而挑这条小路？又怎么会带着如此锋利的兵刃？这是剑鞘杵在地上留下的痕迹。连马粪都覆盖住了，可见他们很是小心。我们只要也小心一些，一定会有所发现的。所以说，他们应该是把马拴在了那里，坐在地上休憩，围着火堆取暖，剑靠在身上，剑鞘杵在地上。我们的方向没错，卓不凡他们的确来过这儿。而且，他们中应该有女人，坐的是马车。你看，这是一条车辙印，虽然看不太清，但可以推测出，他们是朝那个方向去的。那我们离他们还远吗？灰已经凉了。照这么说，他们离开这儿，起码得有大半天了。继续追。大人，在屋子里面发现2箱火药，把这票反贼全都带回去。你是革命党？老子是革命党，老子就是要革你们这帮鸡狗的命，推翻你们那万恶的清廷。你这条狗命还攥在我手心里呢。你要是不愿意死的话，呸！好几个都像你这样，怕死吗？怕死？怕死会参加革命吗？你现在一刀砍了老子，老子眼睛都不眨一下，老子死就死了，死了，自然有其他同胞完成我未完成的事业。话听得好熟啊，自古以来好多人都这么说过啊。对，讲的没错，人不就是这样吗？是吧？生死悠悠，一气俱散而已。死真的是没那么可怕的，比死可怕的事儿多了。给他动动刑，让他们这帮的人看看什么叫比死还可怕，什么叫求生不能，求死不得。我就不信这些人个个都是硬骨头。第一个开口招供的人免死免刑，其他的就跟他下场一样。走，狗官滚！杀！
我走，我愿意找大人，大人，我愿意找，我什么都愿意找大人。还要我问呐？自己说。大人，我们确实是要起事。龙镇李九，正是1000贯，就是他们事先散布的谣言，要的就是想扰乱大人的视听，让大人以为其实是在5月11的忙碌那天。那么其实什么呢？其实动手的日子是在4月29夜里，共有9路义军发起进攻，分别从西城、南城、北城起事。9路，多少人呢？听说得有300来人。听说？小的只是听说呀，大人。我们也是听令行事。听谁的令？同盟会。你们都是同盟会。我们不是，我们只是给同盟会干活的。大人小的一时糊涂呀，求大人指条明路呀，求大人指条明路呀，大人，求大人了，大人指条明路。大人饶命啊，大人饶命啊，大人。大人饶命啊！有电话。喂，父亲，正如父亲安排的，昨夜内务府已经将棉花胡同的那帮乱党给抓起来了，而且是村卿亲自审讯的。做得干净吗？父亲放心，绝无任何纰漏。不错，父亲过誉了。虽然如此，也不能掉以轻心。存清这只老狐狸，足智多谋，看穿咱们的障眼法，也是说不定的。是，我一定会小心行事。父亲，明日你和乌兰山就应该回来了吧？是啊。好，我去接你们。见过大人。免礼。大人突然来了上海，是为何？我是连夜坐火车到上海来的，京沪一带的官员都知道了。大人如此是出了什么事儿？齐亲王在哪儿？你知道吗？此刻他正在上海呢。据说他是因为参加一个亲戚的什么婚礼到上海来。他有什么亲戚有这么大的面子，能让和硕亲王亲自驾临？我猜，他是用这个当理由，来跟那些谋反者秘密会面。所以我这一路来就是高调来沪，就是希望他能有所顾忌。大人深谋远虑。另外一件事情，我是来跟你说的。昨晚上内衙抓到一伙谋反的逆贼，觉得蹊跷。是觉得可笑，没错。他们说的日子跟天照谣言里面说的日子完全不同。漏洞有一个就足够了。大人抓到的这个反贼，没有供出何为龙镇李九，也没有提到贡院一带的火药装置，光凭这一点就足以佐证。对，先前我们查到了贡院一带的火药装置，就是谋反起事之日释放信号的关键点，而真正的谋反者并不知道我们已经知道了这个秘密。被抓到的人说不出来这一点，只能有一个答案，就是说他们是假的，是谋反者放出来的一个诱饵，目的是为了扰乱内务府，让大人您难以防范。
那来的路上我也是这么想，我在想这个谋反者这么做，他的目的是什么呢？敢问大人，如果您相信了谋反者的话，您将会如何打算？对，如果我把抓到的这些人当成是真的话，那我就会沿着线索去查，在时间都不够的状况下，我还会去全力追查这9路根本不存在的义军，甚至于还会把你、把葛泰、把所有的侍卫都调回京师，那就上当了。属下大胆妄断，这就是谋反者真正的目的。你现在正在追击卓不凡他们，还要再找净坛密藏。如果把你调回京师的话，得到最大的便宜的就是卓不凡他们。所以这些幕后主使者，他是完全不希望你去追查净坛密藏，因为他怕你啊。正如大人先前所料，这卓不凡其实就是在为谋反者卖命。这个幕后主使者，就是齐亲王。自从宣统帝继位，载沣王爷摄政之后，朝廷是岌岌可危，而齐亲王又接连地提出一些议案，并没有被皇宫的内阁所支持，然后他就开始私底下活动，跟北洋过从甚密，跟各国使节互相交往。齐亲王的才能足够他发动政变，但是政变容易，稳定难呐。稳定是需要大量的财富。如果让齐亲王找到了这个净坛密藏，那他就什么都有了。那如此说来，卓不凡是不是已经快要找到净坛密藏了？如果属下分析没错的话，卓不凡确实已经快找到密藏了。那现在抓不抓卓不凡，找不找这个幕后主使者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我们现在要尽快的找到净坛密藏，这才是最实际的。母亲，你过来。这是内务府的金令牌，过关的文牒，凭着他们可以调动朝廷在地方的任何力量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啥事儿别管，专心寻宝。记住，这个事儿不要告诉任何人。毕竟，大清是因为缺钱才会去找净坛密藏，到底不是什么光彩的事情。属下懂得。万一事迹败露，内务府会跟你切断一切关系，哪怕你死了，都会追加治罪，以维护朝廷颜面。明白。好，接下来你打算做什么？属下正打算去山西。平遥乱坟，山西平遥。当年内务府派出去的最后一批大内高手，就是到山西，然后在净坛密藏的资料里面看到，这批寻宝的高手也是在山西打住的。还有这回事？大人，那记录上都有一些什么？可以依据的内容并不多呀，就提了这么一行，说他们到了山西之后，遇到一个混迹在介休、平遥之间的盗墓组织，他们叫铲子。铲子？我知道的也就这么多了。若是上一次寻宝的线索止于山西，而这一次线索又指向山西，看来不是巧合了。应该不是。所以这个净坛密藏十之八九就在平遥，只要你找到了菩提传人的墓穴，可能就会大功告成了。但是穆青，不管怎么样，你找不到，不能让别人找到，你要锲而不舍呀。这，大伙赶紧吃，吃完连夜赶路。不凡，天都快黑了。咱就在这落脚得了呗。师兄，稳妥起见，咱们还是连夜赶路的好。这都赶了1天路了，我倒不用休息。可你看看师娘，脸都煞白了，在这住1天又能怎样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掌门说的对，在一个地方耽搁太久了，总归是有危险的。往前走，怕是要走到深更半夜才能找到客栈。
我无所谓，听你们的，走呗。戴斯，吃肉。哎，喝一口。好，谢谢大师兄。我看你最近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有点累？我没事。你是不是？是。那我们到前面那个客栈休息一下。你是不是想连夜赶路？这一路上我们留下的蛛丝马迹太多了，如果换做我来追的话，很快就能追上。就比如刚才那个客栈，只要打听一下我们并没有留宿，就会到下一个客栈找我们。那我们不要休息了，继续走。还是算了吧。如果他们想追上我们的话，最起码也要半天的路程，而且大家都累了。我也不想看你这么辛苦。我还有什么不能忍的呢？你可以不用这么忍，也希望我们以后都不用这么忍。累了吧？嗯。哎，兄弟啊，麻烦问一下啊，今天有没有来过穿着灵犀服饰、操着奇怪口音的人？有啊，刚刚是吃过饭。咋了？能认识他们啊？是，认识。他们什么时候到的？就是天没黑的时候，吃完就走了。他们没说在这住下吗？俺也以为他们会搁这住呢，哪知道吃完饭就走了。这往西还有其他客栈吗？往西2、30里还有一家嘞，那是村里的客栈，可不比俺这儿。好嘞，谢谢啊。哎，您慢用。哎，我们离卓不凡很近了。是，很近。我猜他们今天晚上应该会在西边的那家客栈落脚。那我们赶紧赶过去，天亮之前就能追到他们了。嗯。你今天晚上就在这住下，好好睡一觉。你要把我扔下？不是扔下，是你跟着我实在是不方便，而且你跟着我，我总会束手束脚。李姑娘，你别说了，你就踏踏实实住下，等明天我们在这客栈会合。你一个人？我一个人是对付不了他们，但带着你一样没用。行了，就这么定了。怎么起来了？我喝了点汤，好多了。这天还没亮呢，再回去休息一会儿吧。你又不是不知道我，就一下子，疼过就好了。你要是心里不踏实的话，就让大家起来赶路吧。别因为我耽误了行程。那你真没事了？没事了。以前我疼的时候，你都会给我煮热粥，我喝一点，躺一会儿，不就没事了吗？你要是真没事了，我叫师兄弟们起来，咱们抓紧时间赶路吧。
驾！驾！不凡，怎么了？有人。你们先走。玉，走。后面有人跟着我们。已经走这么远了，一天也没见有人跟着，怎么突然有人了呢？没弄错吧？师娘不会弄错的。走。就。我是大沽县衙捕快，王家洛。大沽命案犯者6人，4人已伏法，余者荣天岭门下秦陀于焕杰及幕后主使卓不凡，今日需尽数归案。这小捕头还真是死缠烂打。王家洛，之前是我小看了你。没想到连日本人内务府都追不上我们，你竟然能找到我们，而且还敢追上来。能看得出来你是个执着之人，我欣赏执着的人，所以我有点不忍心杀你。要不这样，你听我一句劝，回去吧，别为了一些不相干的人葬送了自己的性命。人命攸关，9条人命被毒死在我管辖的区域，什么叫与我无关？你不忍心杀我，怎么忍心杀那9人？卓不凡，今日你要么弃剑投案，要么拔剑相抵。只要我还没死，就不会坐视尔等逍遥法外。那看来今天我怎么劝你都没用了。就算我放你走，你依然会来抓我，依然会来找我。王家洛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我要带我的门人去山西汾州府。如果今日你侥幸能够不死的话，我等着你继续抓我。穆大人，葛太大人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不是让你们跟着王地保吗？他是不是追上卓不凡了？是。看来他已经死在卓不凡的剑下了。正如穆大人所说，王地保竟身死在了卓不凡的剑下。他死在了何处啊？河南镇晋安阳。穆青兄，看样子很是惋惜啊。他如此玩命追凶，肯定会死在卓不凡的手里。这个结果我早就已经预料到了。可惜啊，他这个人就是太轴了。明明知道自己是以卵击石，还是非要把自己弄得拼了性命才肯罢手。可气呀！他的尸首你怎么处置的？你没管？属下没想这事儿。没想？他怎么说也是一个效命于朝廷的捕快，你就让他这么抛尸荒野、弃之不顾啊？
属下知错了，当时属下确实不敢上前，怕暴露了被荣天岭的人发现。穆青雄，换作是我呀，当时也不会去管他的尸首的。下去。穆青兄，咱们得赶紧走了，要不卓不凡抢了先机可就麻烦了。事关紧急，就算不眠不休，明日也必须到达平遥。全队出发。走。清晨时分，王地保在河南安阳附近村落追击到荣天理一行，贸然向其出手，被卓不凡剑穿其胸，死于荒野间。我正谨慎跟踪卓不凡一众，此间他们已经到达山西临近汾州府一带，看情形推断，是已经到了目的地。我们去山西汾州府，可咱们派出去跟踪卓不凡的武士，不是都已经……不错，我们派去跟踪荣天岭的武士都已经被杀掉了。那为什么您的线索是从哪里来的？您还安排了别人跟踪？此时此刻跟在卓不凡身后的，是我麾下最优秀的人。
天津大沽县衙小小地堡，为何会出现在河南？给他把伤治治。如何看待三世说呀？如今正是巨乱世，虽是如此，但只需拨乱反正，重振朝纲，自然可治升平氏。那靠谁能去升平氏啊？当然得靠朝廷了。何以见得当进了朝廷就有升平氏的本事？朝廷有没有这个本事，我说了不算。但不管朝廷有没有这个本事，我都孝当竭力，忠则尽命。没想到你一个小小的捕快，竟怀揣士大夫气节。只可惜你没能早生6、7年，不然你去科考从事，说不定会有一番作为。我本是要科考从事的。只不过，生未逢时啊！你这个年岁，怕是刚刚成年的时候，科举就已经废了。不知道往后还会不会再有科举了？就算再有科举之制，你也没机会了。你难道不清楚？捕快本属谏业吗？是啊，在废除科考之前。就已经有严苛的规定，因有辱斯文，捕快及捕快之后代不得参与科举。就算是脱离捕快行业，其子孙在3代之后方有资格。你看，这不都知道吗？就算是我不能参加科举，就算我只是一个小小的捕快，也需尽心尽力的报效朝廷，守护大清。清流，天下不缺清流。清流都有尽忠之心，但不是个个清流都有尽忠之才。先生此言，在下没明白什么意思。小捕快，你可知道天下为臣分为3种，其一是儒臣，儒臣可消弭邪戾之气，可化兵革为玉帛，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儒臣在太平盛世年间有所为，到了乱世，就只剩士大夫之气节，就成了百无一用的书生了。其二是能臣，能臣可逆势而上，可激流狂涌。单用东山西安时，为君谈笑尽护沙；但能臣谋事在人，成事却在天，能不能成，自己没法决定。无论是儒臣还是能臣，都只能在升平氏、太平氏间有所为，而在居乱世中，需有王佐之臣。敢问先生，王佐之臣有何不同？王佐之臣不讲究繁文缛节，不顾及礼义廉耻，只管达到目的。居乱世中，唯有此，方可有所作为。小捕快，你一路从大沽追凶到上海，有哉至此，虽你自己尚浑然不觉，但其实你已露出王佐之才的端倪了。假以时日，必然能成大器。说不定你就能在乱世中闯出一番事业来。柯定，取我笔墨来。是。
不快，既然你还要去山西追凶，拿着这封信，到了山西去找北洋军43谢，有个叫龙池的，你把信给他看，凭此汉，你可当上谢军校，可带兵。有了兵，有了枪，你才能打得过荣天岭，才能抓得到卓不凡呐。敢问先生，你为何要帮我？你有才，我是不忍你埋没，更不想看你死。况且这么做，说不定不光是帮你呢。敢问先生，您怎么称呼？散发天涯从此去，烟蓑雨笠一渔舟。